船上可以自带酒水吗？可以，我了解到的所有的法律法规当中，其实自带酒水不提倡，但是它也不会阻拦，最多会让你签一个登船的自带物品的一个说明，因为它不是船上提供的啊，万一吃出点啥事儿，你自己负责就行。所以酒水呢可以自带，但是呢就不要到它经营性场所，比如说人家本身就是酒吧专门卖酒的，你把酒带过去啊，这个也不太合适。但是公共区域内呢，房间里面呢，大家都可以小酌几杯。但是其实也有很多船，它在用餐期间把它的酒水是包含的，比如说干红、干白，还有啤酒。所以呢，像这种低价的酒水呢，大家就不用带了。你要带的话，要不就是带毛子，对不对？如果碰到我的值班，一定要提前约我，磊哥陪你小酌一杯，干杯。